白色休旅车行驶在马路上，没想到下一秒一头牛竟然从侧方冲上马路，直接撞上休旅车。牛吓得直接往左跑走，但他似乎惊吓过度，竟然又跑回来冲到轿车前方。慢动作再看一次，一只重达数百公斤的牛直接从树丛冲出来，可以看到它绳子被解开，饲主也不在现场，而牛直接暴冲撞歪休旅车的左边车门。回到牛撞车的事发现场，可以看到路上车辆不少，道路两侧还有路树当分隔，但是牛还是直接冲上马路，吓得驾驶赶紧刹车并打警示灯提醒后方的车辆，所幸休旅车车速不快，牛和驾驶都没有大碍。这个部分因为事主没有善尽这个管理责任，警方可以依据道路交通管理处罚条例处所有人新台币300以上600以下罚锾。其实牛肇事的案例不止一起，桃园之前就有牛群狂奔闯红灯，计程车驾驶刹不住直接撞飞牛，而这回在金门发生类似的车祸，牛肇事后直接逃走，让受害驾驶求偿无门，只能自认倒霉。现在驾驶只希望事主负起责任，把牛带回好好照顾，别再发生同样的意外。记者李俊龙、林玉君，金门报道。